义父终于成功上线了。一动真情了，既然赌上一切，就代表会失去一切。这是什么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义父好像出问题了。这次的所有责任由我全权负责。对不起。他会失去名声跟所有的财富，就连最后仅剩的东西也会被厄运夺走。米奇饭店集团好运罗曼史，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东森戏剧台。